印尼雅加达的这个亚运的住宿问题，那我们也责请这个体育署应该早点来做一个有关于住宿上的一个确认。那你们告诉我们，就说你们321到327的时候呢，也去做了一些的评估。那你如果说是用车程的方法来看，那我就请问呢、哦，射击是距离50分呢、哦，羽球是45分呢、哦，我们的自行车是距离车程是2个小时哦，然后呢，冲浪、帆船、高尔夫都是超过1个多小时，可是却没有受到你们的青睐，是否是根据参赛权已经获得参赛权来作为你们外宿的一个标准？所以你刚刚讲的距离不竟然是一个事实哦。我们2019世界棒球在11月可能要抢这个奥运门票，然后呢，中华女足其实已经有办法挺入第三轮。问题是，他们都没有在你们目前帮他们找外宿旅馆的名单当中哦。组长，确定有办法拿到门票，你才要帮他们做处理。你们对我们的选手这么没有信心吗？代表团的选手每一个人都应该值得公平的一些对待哈。那这个目前是我们现在去看那个住宿的地点哈，事实上是比较明确的哈。其实，在雅加达的时候，在这个苏丹公寓里面的选手村住的运动种类选手，绝对也不是只有羽球而已。我知道，问题是你们321到327里面发了一个新闻稿，可是你们目前所锁定的就只有这2项，其实会引发很多运动选手对于你们体育署对于他们所谓外宿的安排，你的态度问题会决定他们是有没有那个冲力来为国家来做一个效力。我们还有很多潜力队伍，好不好？这是非常重要的。高尔夫跟冲浪那几个项目，大会呢也会在临近安排他们住宿的地方。我们只是觉得我们过去的出赛的选手被我们太过漠视，我们不能只是每次人家拿到金牌之后在机场去接人家，然后给他国光奖金，不够的。我们不能只是收割，这个前置作业就要做好。所以光是锁定2项不够的，羽球或是射击还不够，有这么多的项目，而且你们说要超越2016年的里约，如果你没有帮人家把它做好的后勤粮食没有准备好，很困难达到的。前些日才发生女子橄榄球储训队在跟日本男子球队在发生交流的时候呢，除了喝酒之外，还被要求要交换彼此的球衣。最夸张的是，其中有一个还是未满十二，只有12岁而已，未成年呢。这些对这些人来说是造成心理很大的一个创伤。那中华民国的橄榄球协会也不过发了一个非常根本完全没有诚意的道歉函。我想请问体育署长，目前有层出不穷，本席手上还有一列的东西，他们发生这些状况的时候，请问他们要去哪里求助？体育署有说要成立性平会或性骚扰防治委员会吗？有这样的组织机构吗？目前还没有类似这样的一个机构。我还特别请教了卫福部，他们认为特定的体育团体他们必须要适用性骚扰防治处理，也就是下面必须要有一些所谓的性平会的这样的一个单位。这个桥牌亚运的国手，铜牌国手就说，他在国内参加比赛的时候，就有对手给他言语上面的性骚，他跟大会反映也是同样无疾而终。所以这件事情会越来越频繁，如果体育署不能够正视这样子的问题的话，其实你会让很多选手，特别是女性选手，他们会觉得心灵受到一个创伤，我想这不是体育署乐见看到的吧？对，确实哈，这个不应该要发生，也是我们非常不乐见哈。体育署的角色在哪里？这期很多运动员跟本席陈请，我务必请体育署必须要在限期给我们一个报告，到底你什么时候会成立的相关的组织给这些选手？我强调，特别是女性选手，在申诉的管道上面有个明确的做法，可以吧？好，陈伟霖嘛，我们北京奥运的举重金牌，他本来是要出国参加比赛，体育署也要求他所任教的大学里面给他公假，可是呢，大学却给他回函，他居然告诉他说，你身兼教职，你应该恪守教师的职务，不要再以选手的身份参赛，避免影响校队的带队进度，如果你要去的话，就要请事假，事假一年可以请7天，超过的时候呢，就必须要扣薪，他因此心灰意冷，他干脆就放弃了。更不要说这是国立大学都会发生这样的事情，更不要是一般公司上班的都是不能请公假，你体育署发函都没有用，还是要请事假，他请事假又要专心比赛又要培训，这些选手干脆辞职。署长，为了运动的热情没有办法好好的工作，连一个事假都没有办法好好的处理，你不觉得该做处理，你不该做一些额外对他们友善的环境吗？像你不应该跟那个劳动部协商是不是要修正劳工请假的规则，对于我们国家队选手
参加某个层级以上的国际赛事给予特别的这个所谓的假期吗？否则你怎么对得起这些国手？这个选手或者教练他原就职的工作单位哈，确实我们应该要来跟他原就职的单位做一个妥善的一个协商。好了，署长，我知道你有心了，但是光是国立体育大学好不好？这个你最熟悉的国立体育大学就都可以告诉我们的金牌选手，不要因为参加比赛而忽略了他们的教职。光是这个细微，如果没有办法从这个角度里面去着手，其实很多的公司行号包括很多选手没有办法相信体育署是帮他们撑腰的。